今天咱就简单点儿，深海大章鱼的村。来点肉吃，新买个盘儿，行吗？看这一盘子，这边倒不出来的，咱们个欠儿的，都非得偷摸过来吃两口子呢。嗯。行。休闲下酒小院片安排的米罐，有老小说我这个盘子啊，这手掌大，我这是碟儿啊，咱东北蘸酱油吃饺子蘸酱油用这玩意儿。特级大颗粒龙虾美。